香港10月1号晚8点半左右发生了撞船事故，一艘载有124人的渡轮被一艘拖船拦腰撞沉。截至目前，事故已经造成了25人死亡。请看本台记者发回的报道。这一事故发生在港岛西南面南丫岛榕树湾对开海面。事故发生后，本台记者第一时间赶往现场。我现在就是在沉船现场，这里可以看到有直升机，还有很多的船只在继续搜救。而我身后这只正在慢慢下沉的船，就是那个载有100多人的轮渡。看一下下方人的情况。啊，有消防员出来了，在窗口啊。我身后的这条船呢，就是在事故发生时撞沉渡轮的那艘船。那么可以明显的看到它的船头严重的破损。落海获救人员被就近送往香港海怡半岛码头接受进一步的救治。这里是香港的海怡半岛。我们现在得知呢，这一起撞船事故已经造成了人员的死亡。那么现在呢，很多伤者现在源源陆续的被运送到这里，在这里他们将坐上这些救护车，被分送往香港的不同的医院接受救治。据香港电灯有限公司介绍，出事船只是该公司租给员工做活动使用的，其中有老人，也有不少孩子。事发时，他们正准备前往中环观看国庆烟花汇演。一些被救人士的家属也赶来打听家人情况。虽然大部分伤者伤情并不严重，但他们的情绪大多还没有平复，不想多谈事故。严重吗？不讲啊。别讲。香港电灯有限公司营运董事阮水师表示，事故渡轮开船仅5分钟便被拦腰撞倒。他表示，出事船只原本可以坐200人，当时船上共有124人，没有超速，船上有足够的救生设备。海怡半岛码头现场有来自香港消防、警察、医疗以及像圣约翰救伤队这样的民间义务救助机构的救援人员超过100人。在消防部门的统一调度下，他们密切配合，把被救者迅速往不同医院转运。多少人在这里？我们差不多648人。中央人民政府驻香港联络办公室副主任李刚当晚到医院探望了撞船事故的伤者，并表示会要求广东省派出打捞船来港协助搜救。特区行政长官梁振英稍后表示，广东省已经应邀派出打捞船协助打捞工作。